现代人文明病一堆，视力模糊、头痛、睡不好，竟然可以不用看医生就能够改善吗？椰子油、橄榄油不只能食用，网络流传涂抹在脚底，眼睛视力不好可以逐渐变亮。还有人分享，本来夜夜失眠，抹油在脚底搓揉几分钟，开始睡到打鼾，简直比安眠药还神奇吗？不可能吧？不可能，眼睛变亮不太可能。如果用精油，感觉香香的，可能还会有放松心理作用。可是用椰子油，感觉只是拿个东西润滑。根据古代中医指出，足下有100个左右穴位，脚底抹油，甚至甲状腺病造成的脚痛也可以缓解。涂在腹部上，胃病在2天内治愈，却被现代中医师打脸。大部分都是穴道的刺激，单纯的是用橄榄油或者是椰子油去帮他做涂抹的时候，其实是没有这个疗效的。中医师说，按摩脚底穴道确实有安眠保健效果。失眠点的话，主要是从中指这里延伸下来到我们的足跟这个部分这里，我们可以用食指或中指这样子扣起来，这样子去把它做转压的动作，用一点点按摩油。但要治疗疾病或是消除疼痛，基本上不可能。身体不舒服，最好寻求专业建议，别轻易相信网络农场文，以免适得其反。记者陈尔云杰台中报道。我是陈志根。从踩在风灾的坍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